80年了，卢沟桥上抗战的第一声枪响已经回响了80年了。现在80多岁的我，当年也只是个孩子，不过就算是个孩子，我也抗战，因为抗战不只是军人，也是所有人的一起的行动。记得有一次遇到日本兵在搜捕游击队，我为了掩护他们，做了一些日本的小国旗插在田里，等日本人来的时候，我还唱日本的国旗歌给日本兵听，那个国旗歌到现在我还记得。西诺基尼阿卡科西诺马罗索米代阿乌兹国旗尼赫诺哈萨瓦。那些日本兵啊，一听到歌立刻立正敬礼。虽然游击队是往东边走的，我就告诉他们日本人呢、他们往西边跑了，跑了半个多小时了，这个日本兵就傻傻的向西边跑，这样我就成功的拖延误导了日本兵的行动了。抗战就是一场所有人为了国家挺着胸膛挡在前面，一有人倒下，后面立刻有人跟上来的圣战嘛。跟所有的老弟兄一样，我们都是政府从战火里边带出来的。金门我去了7次，马祖我去了3次，也跟着蒋总统去过中横。总统每一次都是走农民走的路，吃农民吃的伙食。大家为了国家，日子再苦，也都跟着政府保卫建设这一片土地。那个时候，孩子很多，又要教育，又要念书，为了生活，我靠稿费来补贴家用，一部狂风沙就交了孩子们2个学期的学费呀。后来蒋总统用他自己的薪水送我去美国进修，这么多年来我走过59个国家，去过大陆26个省，得到过39个国家的荣誉文学博士学位。我教遍了全国文武大专院校，一直到今天我还是留在这里。这个地方就是我得到最杰出荣民奖的地方。蒋总统说，人生的价值就是手心向下，就是把爱付出去。我是一个自立而立的人，所以我们千万要好好的守着自己那一份爱国护家的情怀嘛。我们都是荣民，荣誉公民，就是曾经对国家有过贡献的人，是最值得尊敬的人。我是永远的中尉司马中原，我要向所有的荣民朋友们致敬。各位老战友们，不管你过去参加的是抗战，还是在国共战争中，我们都有同样的一个使命，就是我们要维护中华民国，要保卫中华民国。我16岁从军，之后参加了三民主义青年团，我深深地感受到，这些当年的老大哥老大姐，为了国家，他们努力的
牺牲自己的生命都不在意，希望的是国家强壮。日子慢慢的过去了，当我从军的时候，那已经是抗战胜利的第二年了。那么我接着就在受训，受训一个月之后，我们就作战。大家都有残疾，有负伤，有阵亡。这些个老伙伴，他是为国牺牲的。民国47年823金门炮战，我人在金门，我看到了很多的弟兄负伤死亡，三位副司令官阵亡，我自己的学长、少校连长当场殉国。现在回想起来，真的很痛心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在今天，我们为了纪念抗战80周年的今天，我想问一下各位老弟兄、老战友们，你们有平安吗？不管你现在是在荣家，是你住在民间，不管你是在国外，请问你，你过得平安吗？我们都不平安。看到国家现在这种情况，在国际间，我们的空间越来越小，我们看到社会上负面的事情越来越多，我们真的不平安。我们这些老战友心痛啊。我是一名老兵，在军中服务很多年，在大陆，在台海战争，不管在哪里，我觉得身为一个军人，几乎是我们这些演艺人员，我们也都是跟着一起，大家同甘共苦，一起鼓励士气。有意思的是，每当我们在当时前方表演的时候，对岸的炮打过来，大家趴下，但是等到炮击过去，大家站起来继续的唱歌，继续的鼓舞士气。那时候我们看到前方戍守为国家可以牺牲的战士们这种精神，请问现在你们年轻的朋友们，不管你是不是在军中，你能做到吗？虽然我们现在老兵逐渐凋零，但是我们一直保持中华民国能够团结，这是我们的希望。这样我们这群老兵几乎是不在了，我们也觉得我们走得平安。每当我到荣民总医院排队等着问诊、等着拿药的时候，当年人很多，可是现在越来越少。亲爱的朋友，我只想告诉你，这些老战友，你们一定要活得好好的，期待着未来比今天好。我们为了国家，我们也为了自己的健康，从心理的健康，从团结上的健康，用生命绽放出来，让人觉得老兵值得我们尊敬。我是老兵孙越，祝福各位老战友健康。我从10岁就进了小海光学戏，之后呢，常常到军队的单位里面演出，偶尔也会去荣家，所以一听到荣民伯伯们，就非常的有亲切感，因为他们的年纪和我的父亲都是相当的。一开始，我对荣民们没有太深刻的认识。
只知道他们是从年纪很轻就离开家，为了国家打仗，成了没有家庭温暖的人。我们将所学奉献给这些牺牲家庭、父母、兄弟、姐妹、子女，值得我们尊敬的人。后来呢，我们在国军文艺中心演出，会看到从全国各地赶来听戏的荣民。以前也没有高铁，他们要花很长的时间赶车到台北。那时候只觉得他们好辛苦，很希望能够有专属的交通车来接送他们。一直到我接触到了一些军中的长官，慢慢的就了解了他们的想法。那么这里面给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于大为于公公，他真是一位儒将，很爱看书，也很爱看戏，尤其爱看《四郎探母》。本来我以为于公公因为行四，他自己行四特别爱这出戏，而这出戏也因为于公公爱看，所以在我们军中呢就传承了。刚开始是顾正秋老师演出，接着呢由徐璐徐姐演出，后来呢就由我来负责演出。在这期间，我从一个只在专业努力、完全不懂政治军事的人，慢慢了解军人所做的事业，就是保家卫国的丰功伟业。这份功业的代价是离开家乡、离开家人，来到这里，他们的人生等于重新开始，要忍受对家人的思念和无边无际的孤独，这是大时代里令人不胜唏嘘的无奈。所以那个时候，只要演出《四郎探母》这出戏，一定都是座无虚席。我想就是因为生活里那份说不出口的苦，还有那急于探望的母亲，更是一种痛，于是借着看戏来做抒发吧。对我来讲，眷村生活的印象已经很模糊了，但是偶尔会在梦里清晰地呈现，所以我也可以感受到老荣民们在看戏的时候，除了再一次感受他们年轻时候流行的文化，同时也可以安慰他们离乡背井心里那种孤独寂寞的乡愁。戏文是中华文化的精粹，我们自己国家文化的浓缩，这些情节中大多是忠孝节义，是一种对国家社会更美好的念想和盼望。这和荣民心里为人处事的价值是完全一致的，所以会产生这么强的共鸣。我总是认为荣民也好，这时代的变化也好，都已经是活生生的一种文化了。或许我就借着戏曲成为这种文化的载体，将这文化中的血脉连接起来。我是魏海敏，我想要向所有荣民朋友们说一声，您辛苦了，谢谢你们。OK， 准备好了。声音怎么样？可以。好的，这样可以吗？来来来来来，再来一句。刚刚的一句啊。我觉得第一段还有，就是从前面到这一段，我觉得可以重录，因为刚开始讲话的那个节奏还没有找好。现在是这样的录法。哦，可以 ，OK 啊，好。